要去逛街，没人陪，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啊？好。哎，这车。病啊！你才有病！哎，先坐会儿吧。你好，你好。二位想喝点什么？果汁吧。您呢？跟他一样。要不？咱俩喝点酒吧，来四瓶啤酒，外加一桶冰。开几瓶？全开。哦，好的。胖子，这段时间在医院辛苦你了。哎，别说这些了，那你以后有什么打算？现在好了，不用再去卖酒了，接着找工作呗。其实认识你这么久以来，听你说的最多两个字就是工作。不找工作吃什么呀？其实，人生活不光是工作啊，除了工作，还有其他方面呢。你有什么想法吗？你说什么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酒真是个好东西啊！以前听人说啊，酒是穿肠的毒药，色是刮骨的钢刀，气是下山的猛虎，钱是惹祸的根苗，这不是冤枉酒呢吗？酒是好酒，人不是好人。你说对了，你就不是好人。你说那几样东西都是好东西，就看你怎么用了。周小北，要不是这几瓶酒，你到现在还不跟我说话呢吧？你也不拿镜子照着你刚才那张臭脸，我凭什么理你啊？我自找不痛快。周小北，你这个畜生，你凭什么那么长时间不理我？
你少跟我来这套！我第一次看你撒娇，俄罗斯还叫苏联呢，你以为你什么好货啊？你能装你别理我呀？你别跟我和好啊！你以为我喝杯酒就算跟你和好吧？没见过世面的东西，我这叫可怜你。用着可怜我吗？我心肠歹毒，挑拨离间，用着你可怜？这事儿难道你以后能不提了吗？不能，凭什么不提？你白白冤枉我！这事儿我都知道了，是小庄告的密。快说说，有一天晚上我跟陈小峰回家睡觉，他告诉我的。你跟陈小峰和好了？没有，我又假装他女朋友去见他妈来着。然后呢？没有然后了，这事儿以后你也不许提。凭什么我不许提啊？你的事儿都不让提，我就提，我满大街嚷嚷。韩文杰跟陈小峰分手以后，他们俩还上床了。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你要是不说我跟陈小峰的事儿呢，我就告诉你那天晚上我跟樊冰到底是怎么一回事。爱说不说，不听拉倒。真不想听？又不是什么好事，我听个恶心我啊！你确定？我就不听，憋死你！那我一定要说。嗯，服务员拿个桶。干嘛呀？听完了好吐啊！我就知道你想听。那咱说好了，我说完以后你就再也不许提我的事了。嗯，那好吧，我大人有大量，我就原谅你了。你不要拉钩。幼稚。桶来了。放那儿吧，备用。你走以后，我跟陈小峰去酒吧喝酒，正好樊冰就在那儿。当时他就跟那个李蕊在一起。没事，你接着说，我撑得住。我当时一心就想帮你把他们俩给搅黄了。我打发陈小峰回家，我带着樊冰回家接着喝，我想好好跟他上一课。但我没怎么喝。樊冰喝大了。嗯，喝大了。你们俩都聊什么了？把樊冰喝大了。你跟李李的事儿，你就这么聊，能把樊冰跟李蕊搅黄吗？你越跟樊冰提，我跟李李，樊冰越生气，他俩肯定更好了。哎呀，我知道，当时我就转念一想，我干嘛搅黄他俩呀？我有这闲工夫，直接把你俩搅黄不就完了吗？你喝完酒以后更聪明了。我不喝酒也很聪明。然后呢？然后樊冰就喝大了，舌头就大了，什么都说不明白。都喝成那样了，你还搅和什么呀？你还想听的话，你就闭嘴。后来我就想，周小北啊，周小北，你不是不作奸在床就坚决不离婚吗？没问题，姐们就牺牲我自己，先把你搞离婚了再说。哼哼。我费了九牛二虎之力，我终于把樊冰灌得不省人事。然后我在你床头柜的抽屉里面发现两瓶安眠药，兑酒让他给喝了，然后把他弄上了床。幸好还有两瓶。哎，周小北，我发现你吃安眠药吃挺狠。我问你呢，你不让我闭嘴吗？然后我就拖拖死沉，我就拎着他的腿，啊拽拽拽，啊还好人家床不是特别高，然后把他弄上床之后，我突然发现不行，万一他醒了怎么办？我又给他补了两片，然后就出现了你看到的那一幕，怎么样？我是不是特别厉害？我交的都什么朋友啊？啊，你赶紧夸夸我，我是不是特别英明？周阿北，你别臭德行，你赶紧夸我。你英明神武，责备苍生，千秋万代，一统江湖。我听着怎么那么不真诚？你是不是骂我呢？哎，我在想，你怎么知道你喂的是安眠药？万一是伟哥呢？哎呀，李宗盛的歌谁没有听过呀？蓝色的小药片我分得清，现在出白色了，不知道吧？白色的是玉婷，你别装了你。服务员，再来两瓶酒，快快快！你行，来来来。王源呢？他现在心情好点吗？嗯，还行，我觉得好像还行。你快打电话，打电话，打电话，叫他来啊！一醉解千愁。王源，你干嘛呢？哎，你赶紧过来啊！我跟周小北在十五库喝酒呢。快啊！哎，都没了啊，赶紧就差你了啊！快点，速速啊！
这两个月干嘛呢？忙我爸的事儿。你呢？嗯，帮人改个剧本，还没给我钱呢。哎，你说，程晓峰偶尔想起我的时候，会不会觉得我也挺好的？李李现在肯定特别想我。我什么时候去拉我的小脸蛋和小北？哎，你别叫我小北，小北，我都老了，再叫小北多难听呀！老北，周老北，你敢把老北去掉吗？北北，安住了，北北。你好，找人，文静，文静。小北，你们醒醒啊！怎么给你打电话都不接呢？有餐巾纸吗？啊，谢谢，帮我结账。我要一杯牛奶。哎呀，和好就和好呗。啊，至于喝成这样？哎呦，喝成什么样了，我都不记得了。听服务员说，你们两个是你说你的，我说我的，完全就不在一条线上。都说什么呀？服务员说，你们两个人一个谈论哲学，一个讨论艺术，都看着对方，但是却像是看着空气一样。哎。你们俩呀、啊，就像小学生背课文一样，各自狂说。服务员来了以后呢，就拉着服务员一起说，跟孩子一样。结果声音是越说越大。哦，对了，还说你们两个要结成什么小组，两个人都不结婚了，准备一起过。哎，你们俩还真准备一起过呀？太丢人了！哎呦，我喝到最后直接断片了。哎，我们怎么回来的？还有脸说？就差把你俩扛回来了，快累死我了。再给我一杯。别喝了，饭快做好了，叫文静起来吃饭吧。嗯。起来了。不喝了，不喝了。不，起来喝汤。疼。疼累的，嗯。今天几号了？不知道，21号吧。嗯，你确定？确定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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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该喝那么多酒的。怎么了？我那个大活儿，我那大活儿明天就要开始了，我要亲自去给人做培训的。我的工作室成败就在此一举了，我得保持清醒啊！就你那破工作室啊！我那工作室怎么了？人都夸我了，说我特别聪明，从来就没有见过我这么聪明的人。我天生就应该做培训，我是天才。喝汤吧，天才。哎，我怎么穿的这个呀？我衣服呢？你们谁把我衣服脱了？你昨天脱马路上了，真的。那我没做什么对不起路人的事儿吧？你就别臭美了，吐了一身酒，给你洗了。我就知道，我车呢？我车呢？我把你们弄回来以后，又回去把你的车开回来了。你要累死我呀，韩文静小姐。你会开车啊？当然会了，朋友会教我的。你有驾照吗？当然有了。可是你没车呀，你怎么练的就敢开了？你以为我是周小北啊？拿驾照拿了那么多年都不敢上路，不行，我必须找个机会练练。你学什么呀？你在家对着电脑，出门对着酒杯，要车干嘛呀？下次你们俩喝多了，好把你们俩送回来啊！那你赶紧找一个有车的男朋友呗。我找男朋友干嘛呀？现成的人，现成的车。你别打我主意啊，我没时间。又要绝交是不是？你反正也没事儿，你就教他呗。Sorry， 我的档期很满的。你还喝汤吗？我要喝水，要渴。
喝水。哎，还不如喝酒呢。哎，你不是说要保持清醒的吗？刚才是刚才，现在是现在。那。啊，舒服多了。你今天没喝，补上。果然是专业陪酒。看什么看？喝汤啊！震惊啊！你这酒量可真够行的。不行，我也得找地方练练去。我早就想去了，还有钱挣，多好啊！走走，咱们俩一块去。你们俩别往我身上扯，行不行？啊，对了，现在问你正事儿啊。你跟丽丽事到底是怎么想的？你到底想不想跟丽丽在一块儿啊？想能怎么样啊？我问你想还是不想啊？想。哎呀，你别听他的，他这人嘴里没一句实话。九小北，我发现你特别有心机，我们俩有什么事都摆在脸上，你什么事都憋在心里，从来都不跟我们说。就是。哎，咱们三个已经好久没一块聊天了，今天呢就坐在这儿好好聊聊。你把你心里的话都说出来，不许憋在心里。说吧，说吧，说什么呀？说你和樊冰，说你和李李啊。嗯，樊冰，我发现人的年纪越大，就会推翻以前越坚信的东西。你推翻什么呀？就比如说，我永远会喜欢麦当劳。比如说，我永远不会和樊冰分手的。可是还是分了。你这个叛徒，你不喜欢吃麦当劳了？我现在也吃肯德基。你怎么能这样呢？麦当劳和肯德基就像金庸和古龙一样，你只能喜欢一个。可是李李有时候吃肯德基，所以我麦当劳跟肯德基给你们钱了，现在说樊冰呢？樊冰，以前我觉得没有樊冰我会死，可是当李李告诉我樊冰快死的时候，我还活着，而且还活得好好的。由此可见，爱情算个屁呀！那李李呢？李李嘛，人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点犯贱的心理，每次弄得一塌糊涂、血肉模糊之后，都会劝自己说：“算了吧，省省吧，不要再抱着自虐的心理了。”可是，人对爱情的需求是无止境的，所以当一段旧的恋情结束的时候，一段新的犯贱旅程又开始了。我怎么就没办法开始？你别打岔，让他把话说完。我对李李就是这样的，我千方百计地告诉自己，没结果，算了吧，别想了，总会有分离。可是没办法，我就这么抑制不住地想他。那你就去找他，我帮你，我帮你。实在不行，我就委屈我自己跟刘源和好，然后让他用专业的新闻手段帮你把丽丽挖出来。找人他是专业的，找什么呀？该走的走，该留的留，不找。樊斌走了，丽丽走了，彭永辉走了，刘源跟程晓峰也走了，到最后就剩咱们三个相依为命了。嗯，哎，不对，还有胖子呢。哪壶不提提哪壶。不行，心情不好，我带你们。朱亚北，你还在干你那个枪手的活儿？我现在连枪手都没得录啊！哎呀，那可真是个天大的好消息啊！庆祝一下！来嘛，朋友，让我们干这杯友谊的酒！吴老师，那个不好意思，我来晚了哈。啊，没事没事，路上有点堵车。您快坐啊。啊，您喝点什么？就喝咖啡吧。服务员，再来杯拿铁。我写的那东西，您看了吗？啊，我看了。有希望出版吗？就我个人感觉啊，我非常喜欢，什么文字啊、风格啊、情节啊，就是。啊，没关系，您就实话实说吧。我心理承受能力特别强。嗯。那我跟你说哈，你的文稿我给我社长已经看了，我感觉他不太感兴趣。我们现在出版业啊，越来越难做了，电子阅读和盗版网络占据了很大一块市场。我们出版社经费也是非常有限的，
出书就是一个非常非常谨慎的事儿，我们也担心一不小心就砸进去了。嗯，我明白。谢谢。哎，你现在还是靠写作生活吧？哦，对，其实出书固然有成就感，可我知道赚不了几个钱，光靠写书生活，我觉得你会很难吧？嗯，我之前还有点存款。哎，你试没试过写剧本啊？我写过一个剧本啊。是吗？哪部戏啊？电影还是电视剧？是一个电视剧，啊，但是拍到一半的时候就停工了。我觉得写剧本是一件特别有意思的事儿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愿意再试试。我认识一个制片人，他现在正在四处寻找编剧呢，好像是有一个本子要改，要不然我给你介绍认识一下。好啊。喂，妈，问你个事儿呗。你不是经常看电视剧吗？你觉得一个剧最重要的是什么呀？我就知道好看不好看。哎，我还真的没有想过什么重要什么不重要呢。那好吧，那你想想吧，如果想到了再给我打电话。小北啊，我跟你说，我想到了。是什么呀？就是这个演员最重要。这个演员他演得好了呀，他叫你哭就哭，叫你笑就笑。你这不是说等于白说吗？哎，对了，那个樊斌呢？嗯，他公司有事儿，今天就不回来吃饭了。哦，你跟那个樊斌到底什么时候要孩子呀？我们俩现在没时间，聚少离多的，一个月见不上几回面。如果真要繁衍后代，那只能等医学昌明之后进行试管婴儿或者克隆了。再见。哎，喂。哎呦，这孩子就会鬼扯。韩老师来了，韩老师来了，大家，我们欢迎。大家好。韩老师好。请坐。我来自我介绍一下吧，我叫韩文静，这是我的助手阿慧老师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将与诸位在一起共同度过为期一周的培训课程，我将竭尽所能，全力以赴，希望能够留给诸位一段难忘的培训经历。好，今天我们来接触一下最基本的知识，礼仪。什么是礼仪，以及得体的礼仪在工作中的重要性。高姐，小北，你手机怎么关机了？你怎么知道我住这儿啊？你之前不是给我寄过 U 盘吗？我按照上面地址找来的呀。你是怕我遭退稿自杀啊？来来来，进来说。您坐。您找我什么事儿啊？你别忙活了，赶紧洗把脸，跟我走哈，去见制片人。什么制片人？就是昨天说那个要找编剧的。还是算了吧，我那写的也不太好，去了也浪费时间。昨天咱俩喝完咖啡，我就把你那小说给他们发过去了，结果那边一说是周小北，就指明要让你写这个剧本。我说这也太巧了吧，我刚跟他见过面。不可能啊，我也不认识什么制片人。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儿，他们那个剧的女一号来了，说是指定要让你写这个剧本。
我也不认识什么女演员啊。过去看看吧，我也只有一个小时的时间，等一下还要上班，快点，咱们边走边说。嗯，那好吧，那你等我换件衣服。老刘在吗？哎，小北姐，你是？你不记得我了？我是小文啊，咱们在北京见过的。哎呀，小文啊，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我昨天刚到。太巧了吧？哎，你们俩认识啊？来来来，小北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刘总。啊，来来来来来。刘总，这就是我跟你说的周小北，这是制片人刘总。啊，刘总你好。哎，你好你好你好。来来来，坐坐坐坐。坐我就不坐了，我单位还有点事儿。这样我给你们介绍认识了，你们就慢慢聊，我就不掺和了。哦，好吧，回头我们再联系。啊，好啊，好，那我先走，再见啊。那我送送他。好，好。谢谢你啊，谷老师。哎呀，别客气，这要是混出点名来，你的小说出版就没问题了。嗯，走了，好，那您慢走啊。哎，来来来，小北，来坐坐坐坐坐。哎，好，太好了，我可终于找到你了啊！哎，你现在还在演戏吗？嗯，这部戏就我演。哦，这是我未婚夫。哦，你们要结婚了？嗯，我们刚刚订婚。恭喜啊，小文！恭喜啊，刘总。你也别跟我客气了，叫我老刘就行了，我也没有他们那条架子。咱们先谈正事吧。啊，我手头呢有一个话剧，都已经开始筹备。但是小文呢，总觉得这个剧本不好。原来的本子吧，里边有一些东西，有很多问题，就想找一个人呢给改一改，增加点都市感。但是呢，找了几个人都不太满意，哎，特别是小文，他觉得他的性格啊跟戏里那个人物性格不契合。既然这个本子这么有问题，那不如让小北姐重新写一个吧。我特喜欢他那小说，就想演那里边的人物。对了，小北姐，我跟老刘就是因为上次你改的那个戏认识的，他看了样片，特喜欢我演那角色啊。真的啊？嗯，你的小说我看了，确实比较适合改成话剧。哎，关键是这时间比较赶呢，我不知道你手头里有没有别的什么活啊，能不能照顾得过来呀？我倒是想有别的活呢，啊，时间上没问题，我尽量赶吧。哦，那要是通过了，酬金可得给的高一点啊。这个没问题，只要是质量能过关，什么都好谈。其实酬金多少我不在乎，嗯，唯一我在乎的就是，剧本得给我署名。这不是应该的吗？啊，那好，那成交。刘总，行吗？太好了！这么说通过了？通过了，小文啊，你先熟悉一下剧本，明天我就去找导演，咱们就开始排练，好吧？小北啊，啊，咱们排练的时候啊，你也跟一下，帮咱们把把关啊。如果需要改动的话，咱们改起来也方便。刘总，您太客气了，有什么事儿您就说话就行。我就知道你肯定行，待会儿咱出去大吃一顿，好好犒劳一下大编剧。以后啊，小北啊，咱们有机会啊，多多合作。这个剧本如果是效果好的话，以后我手里的项目都交给你来，好吧？好，谢谢刘总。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，情绪再起来一点，啊，台词要改改。还有这里，也是这个问题，好不好？行，那我尽快改一下。嗯，灯光准备。
咬住筷子是为了让你们时刻都记住微笑的感觉。很好，腰要挺直，手臂不可以摆动得太大。走，挺直，不要感觉有人在打你们似的。注意，可你就是在打我呀。十个亿不变应万变，从明天开始，你们每个人的高跟鞋必须在10公分以上。没错，不吃苦中苦，难为人上人，继续努力吧。再来一次，走，平视前方，转身，很好。哎，小梅姐，不好意思，你这人还没红呢，就这么难约啊？对，小梅姐，这个呢是咱们这个话剧的稿酬，还有下一部电视剧的定金，一共12万。那么多啊？下部电视剧？我们公司接下来啊，想拍一个民国爱情的电视剧，想请你给我们写剧本。今天合同我都带了，你看一下，要是没什么问题啊，我们今天就可以签了。稿酬那么多啊？哎，不多不多，只要是剧本好，钱不是问题。对，人家都说影视圈特别难混，我这刚一入行就碰上都是好人。嗨，因为你人好呗。那我就谢谢了。谢什么呀？那这事咱们就定了啊。接下来咱们就立即开始排练吧。哎，这剧的名字你有什么想法吗？对对对，我之前也想了想，要不然就叫一个女人的独角戏。这个好，这个好，我喜欢。可以。路过楼下花店，我看花挺新鲜的啊，给你带了一束。谢谢。哦，还买了花瓶，真好。嗯，坐。哎，我给你倒杯水吧。不用忙活，不用忙活。还难受呢吧？人走如灯灭，难受也没用。别太难过了，对身体不好。我就是一想到我妈临走的时候都没有看到她儿子一眼，我就替她心酸。你弟弟还小，等长大了就明白了。他就是被我妈给宠坏的。亲人毕竟是亲人嘛。就我要说的不是这个，王源，你其实我这人。嘴也笨啊，我就直说了。你看我也不小了，也该成个家了。自从我一见到你，我就打心眼里喜欢你，我想照顾你，想以后成为你的亲人。可我一直不知道你心里怎么想。胖子。我这段时间太乱了，我没有想过这个问题。我的意思其实不是让你现在就答复我，我是说你要有空的话可以琢磨琢磨这事儿啊，我可以等啊，一年两年都行，真的。你是个好人。别，你怎么了？这男女人要说男人要是个好人的话，基本就是没戏了。那我该怎么说？应该说，你这死鬼。这段时间我妈住院，多亏了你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感谢你。
不论今后我们两个会怎么样，但是你对我的好，我会记在心上的。你这么说，是不是有点见外了？我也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。也是，我成天在你眼前晃来晃去，让你烦了。你误会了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是个好人。其实有的时候仔细想想，我有一种歉疚心理，所以我觉得对不住你。我带你去练车呀，你今天不用培训啊，我第一期都结束了好吗？哎呦，一点都不关心我。顺利吗？特别顺利，他们还给我签了续约的合同呢。我厉害吧？嗯，厉害。你快点去换衣服啊，要不然我走了。我马上就去。小鸡，你都怎么培训他们的呀？拿小棍子敲敲敲。到啦，村长，6198，你带我来这儿干嘛？哎呀，去看看嘛，快点，快点。把电话借我用一下。你干嘛呀？你不好意思打我打？哎，不敢。德行，李李。于通啊，是不是换号了？换号都没告诉我。行了，找个空旷的地方，我教你开车，安抚一下你幼小的心灵。哎呀，走了。看这儿挺好，人少车少又空旷，来吧。这就要开始了？废话，怎么你要先普拉提拉拉筋啊？先把安全带系上啊，这是最重要的事情。然后我跟你说，左边是刹车，右边是油门，你千万别记错啊！左脚刹车，右脚油门。对，左脚刹车。哎，不对，不对，不是，是左边刹车，右边油门，都得用你的右脚去踩。哎呀，我都够紧张的了，你别吓唬我。我谁吓唬你了？这是最基本的，你不能左右脚都踩，只能用右脚踩。左边刹车，右边油门。对，左边刹车，右边油门。你光说有什么用啊？这又不是声控的，你得踩，你得踩下去。周老板，你能不能别给那么多油门啊？你第一次开车，你慢一点。哎呀，你别说话了，我这不开的挺好的吗？你一说话，我更紧张了。这是因为车少人少，你觉得方便？我跟你说，到了大马路上，你这就撞人了，你慢点。哎，慢点，前面有一个弯道，我教你拐弯啊。拐弯踩哪个？拐弯应该先踩刹车。先松油门。刹车是哪边啊？哪边？左边。左边是。你这是油门，左边是刹车。左边刹车。那前面那怎么？